入少许的白糖，再加入半勺的淀粉，然后把碗汁给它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至碗中没有颗粒的状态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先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烧开，先把白玉菇和黑木耳倒入锅中进行焯水，这样可以去除白玉菇中的异味，吃起来更健康。在焯水的过程中加入少许的盐，增加底味。把白玉菇和黑木耳先在锅中煮至大约半分钟，然后捞出控干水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锅洗净，烧热后再加入适量的油，把锅的四周略微润一下，等待油温升高，再把鸡蛋液倒入锅中进行滑炒。在炒鸡蛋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稍微给它炒得嫩一点，鸡蛋炒至到略微定型，不用煎制，然后先把它捞出控油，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锅中加入少许的油，不需要太多，